你家还有面粉吗？今天我们来做一个手抓饼吧，一层一层的，可好吃了。300克面粉，3颗盐，180克的温水，揉成光滑的面团，然后分成4个大小均匀的面剂，再把面剂搓成长条，表面刷油，盖上保鲜膜，松弛半个小时以上，然后调油酥，面粉加盐加食用油调成油酥备用。松弛好的面团擀成长方形的大薄片，表面刷上油酥，像折扇子一样给它折起来，慢慢给它抻长，从一端卷起来，把尾巴压在下面。全部卷好以后，再次盖上保鲜膜，松弛10分钟，擀成一个大薄饼。把饼放入刷好油的平底锅内，表面再刷上一层油，锁住水分，中火烙，烙至一面鼓泡以后，给它翻一面。这个饼特别的薄，但是层次特别的丰富。然后趁热再给它打一下层次，手抓饼就烙好了。这个饼烙好以后可以直接吃，你也可以卷菜、卷肉，或者做成酱香饼。喜欢美食的朋友给个爱心支持一下吧。